马肉明明脂肪低，蛋白高，为啥国人就是不爱吃？很多人误以为马出肉帅低，比不上猪牛羊，恰恰相反，马生前运动量大，脂肪极低，蛋白质比牛肉高出好几个档次，还富含不饱和脂肪酸，理论上是完美的健康食材。既然这么好，为啥不吃？核心就是历史观念。过去马是妥妥的战略物资，干活运输更是战场上能救命的伙伴。虽说现在马被汽车取代，但马不能吃的观念早刻进骨子里，很难改变。除了观念，